大家好，我是来自 EDG 的浩东，我是队内的 IGL。先是球球，球球就是一个比较开朗、比较活泼的一个小男孩，然后包括他在游戏里面、比赛里面，跟他的性格一样，都是特别的活泼。Smoke 就给人一种很冷酷无情的感觉，在赛场上面他就是那种杀手。然后康康在赛场里面，他就是扮演着一个活跃大家气氛的人，包括在平时的生活里面也是同样的。然后 Nobody 就是也是属于比较稳重的类型，在比赛里面也可以很信任他。还有 ABO， 虽然他是替补，但是他也一直是我们其中的一员吧，他的性格也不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来自 EDG 的 ZMGGKK 康康，我是队里面的狙击手。然后在打法方面上，因为我从 Chamber 变成了 Jet 嘛，可能现在打得更就是快慢自如一样的感觉，不会像以前一样像个愣头青一样永远冲出去然后去找手杀，现在可能会做一些更团队一点的事情。现在无畏契约的大型比赛有了中国的队伍，对于我个人来说，这肯定是一个很好展现自己的机会，也会在未来更好的发挥我自己。我不知道有多少信心去面对100T， 但是我觉得我们能赢，我们只需要打好我们自己的东西，在场上吸取上一次世界冠军赛的经验。我想对 100T 说的是，千万不要 pick 我，因为你会成为我名居下的亡魂。我觉得其他队伍如果低估我们的话，他们会死得很惨。